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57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：一、恩爱冤家，胡枫饰演林国基，同剧合演的有方艳芬、西瓜刨、黄爱明、凤凰女；二、花园好合，胡枫饰演罗天泽，同剧合演的有方艳芬、李鹏飞、卢敦；三、十三妹大闹能人子，胡枫饰演安琪，同剧合演的有邓碧云、张生、陈立品、大口河。1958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：一、骨肉亲情上集，胡枫饰演钟卓文，同剧合演的有吴楚凡、黎卓卓、黄曼妮；二、小歌女，胡枫饰演阮炳南，同剧合演的有文兰、丁丽、周游、梁醒波；三、马彪女郎，胡枫饰演阿华，同剧合演的有方艳芬、凤凰女、邓寄陈、林坤山；四、杀妻案，胡枫饰演张月才、尖挂佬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、梅尔、李鹏飞、杨斌；五、骨肉亲情下集大结局，胡枫饰演钟卓文，同剧合演的有梅尔、黄曼妮、黎卓卓、乐公、陈曼红；六、而心碎母心，胡枫饰演刘振源，同剧合演的有方艳芬、张英、曹达华、白露明；七、千金小姐，胡枫饰演徐文，同剧合演的有方艳芬、白露明、刘克轩、林妹妹。1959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：一、多情足迹鸭，胡枫饰演凌云，同剧合演的有新马斯、曾、吴君丽、谭善红；二、刀下美人云，胡枫饰演韩三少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、周联、张作周；三、七合五二夜探冲霄楼，胡枫饰演颜春敏，同剧合演的有关德兴、吴君丽、罗剑郎、林娇；四、欢喜冤家，胡枫饰演罗云图，同剧合演的有谢贤、南红、嘉玲；五、大破同网阵，胡枫饰演颜春敏，同剧合演的有关德兴、冯峰、石坚、林娇、罗剑郎、吴君丽。1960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：一、冷暖亲情上集，胡枫饰演方浩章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吴彤、陈好球、林家星；二、秋风残叶，胡枫饰演丁世华，同剧合演的有嘉玲、黎卓卓、梁俊物、江雪、谢贤；三、鸳鸯江遗恨上集，胡枫饰演徐建平，同剧合演的有罗剑郎、吴君丽、谭兰卿、凤凰女；四、摩登新娘，胡枫饰演雷士豪，同剧合演的有梁醒波、谭兰卿、罗艳卿；五、荒山道尸案，胡枫饰演蔡摩斯，同剧合演的有嘉玲、姜中平、司马华龙、金雷、李香琴、李鹏飞；六、难兄难弟，胡枫饰演周日清，同剧合演的有谢贤、南红、江雪、姜中平；七、鸳鸯江遗恨下集，胡枫饰演徐建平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丽、乐公、黎文、陈好球、凤凰女、谭兰卿、林家星。好，胡枫嘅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